I proposed. I was really nervous, but I got on my knees and I took out the little, not a box. I just had them in a little velvet pouch, and instead of saying, "Would you marry me?" I said, "I got you something." 这个单元要谈的是多元性取向伴侣。我们也知道现在是一个多元成家的时代，有许多的不同的性的取向，比如说女同性恋者，我们通常称为 L， 男同性恋者通常称为 G， 双性恋者通常称为 B， 跨性别者通常称为 T， 所以 LGBT 的缩写也代表着不同的同性恋的社群。有了同性恋的这样子的一种可能的性的取向，在我们的多元成家的社会当中，我们也对他们的这样子的生活的形态特别感到关注。比如说，我们想比较同性恋、双性恋或者是跨性别的族群跟异性恋的生活的形态之间有什么差别？我们还有一种新的形态叫做 Q， 那就是代表的是对于自己的性的取向不是非常的确定，想要询问自己是异性恋或者是同性恋，对于自己的性别的取向是否跟生理的性别是一致的。因此我们也多加了第5种的类别，叫做 Q。 我们有 LGBTQ 5种不同的多元性取向的生活的形态以及选择性伴侣的方式。在现在的很多的 LGBTQ 族群在成年之后，奠定了自己的经济基础之后，也想要询问如何能够在生活的面向上头寻找合适自己的伴侣。我们也知道非常长的时间，多元性取向的族群是受到许多社会文化的压力的，对于低收入和有色的人种而言更是如此。不过社会对于 LGBTQ 族群的态度已经渐渐的改变，而且改变的速度也非常的快速。最为经典的一个案例，2015年奥贝格费尔诉霍奇斯案，在美国联邦最高法院对同性婚姻的重要的判例。最高法院在判决中称，同性婚姻的权利应该受到宪法的保障，各州不得立法禁止。因此这个判例影响了整个对于 LGBTQ 族群的观点以及作为，也造成了在各州甚至是全世界对于多元性取向族群的接纳。多数的情况之下，同性恋伴侣的关系与异性恋伴侣的关系有着非常多相似的情况，他们也关心相同的议题。这些议题包括关系的满意度、是否有小孩、如何照顾伴侣、结婚与否，以及长期承诺等等。这些可能的问题非常的相似，甚至于也包括了临终的问题以及照护伴侣的法律问题。我们发现老年人比其他的族群更容易历经社会的孤立、独居，或是跟其他人虽然住在一起的多元性取向族群，他们的孤独的程度较异性恋者为高。这也表示即使拥有不同的性别的取向，生活的形态和异性恋是很相似的，而且他们也有他们特定的议题要被关注。由此可见，多元的性取向伴侣的关系跟异性恋伴侣的关系当中，有相当多的情形是相似的，也关心许多
相同的议题，更可能会在独居或者是老年的时候经历到孤立的情形。由此可见，同性恋伴侣的关系与异性恋伴侣的关系有着许多相似的情形，也共同关心类似的议题，即使拥有不同的性别认同，生活的形态和异性恋还是非常的相似的。